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数码网校。今天这一节我们来学习内容感知移动工具修复照片。这个工具的话，它主要就是说我们可以将这个人物给它去除掉，对吧？但也可以给它进行复制到其他地方来。包括如果水印的话，它也可以给它进行去除啊。就是说这个工具的用处还是很多的。我们进入 Photoshop 软件，打开 Photoshop 软件，打开我们的素材。素材打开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复制一个图层，拖拽到新建上面啊。来看一下这个地方的工具有个叫内容感知移动工具。来看一下这里面名称有个叫内容感知，对吧？它主要针对这个图像来进行识别，然后有个叫移动工具。我来框一个选区啊，框个选区，这不选区了吗？然后它有个移动，来看，然后点确定 ，OK， 它就把这个图像移到这个下面来了，对吧？然后在下面进行自动来进行识别填充了，对吧？它就是自动来进行填充，移动过去，叫内容感知移动识别。它这样的效果，当然跟我们之前的仿制图章有点区别啊。然后再来看这个人物的话，来看一下，选择好之后，你可以对它进行什么移动，然后还可以缩小。来看，注意啊，它可以缩小一点啊。OK， 但原来地方会消失掉，它会移到这地方来。Ctrl D 取消，它有这样的效果，对吧？但边缘的话，它可能处理的话不是太好看啊，不是太好看，对吧？它可以移动它进行修复它。边缘如果想修复好的话，可以再给它进行什么？再给它进行修复啊。我这地方给它删除这个图层，再复制一个，重新看一下啊。好，再来看像这个的话，如果你不想要的话，这个 logo 对吧？不想要，我选择它，我可以直接移到外面来。来看，移到外面来，这地方就消失掉了。这地方就给它去除水印的，对吧？相当于它可以这样自动识别，对吧？那么这个人物的话来看，再换个方法啊。人物对吧？选择的话，所以一定要选择边缘啊，因为它这相当于自由套属工具。不要选太大，我们尽量靠近边缘有一点距离。OK， 移动的话来看，可以直接移动，对吧？可以直接移动啊，但是注意啊，这个移动是直接移动的，对吧？返回，返回啊，这地方再来看，有个叫扩展模式，有两个选项啊，换一个。双击确定。扩展模式跟刚才有个区别就是什么？这个原始图像还保留，但这地方被去除掉了，对吧？好，然后边缘的话，针对边缘你可以对它进行修复，有多种方法。这地方如果可以直接用图层门板可以进行擦除，对吧？也可以通过什么？通过我们的叫修复工具、仿制图章工具都可以的，然后包括修补工具都可以的。来看，可以这样识别到周围的颜色，可以这样拖拽来看。OK， 对吧？这位还有什么效果啊？缩小来看，这地方还好一点，对吧？这地方还有点这种颜色，为什么？因为这地方太亮了嘛，背景，对吧？所以这样一拖拽的话呢，一混合的话，它的颜色会统一一点。就是几个工具去结合，得到一个新的结果。非常好，这样。OK， 来看修复成两个了，对吧？当然，针对边缘，如果你不满意的话，这样缩小、放大看不出来，对吧？一缩小看，这地方有点暗，对吧？你可以结合仿制图章啊，新建一个图层来看一下，吸这个颜色，这样涂一下，吸这个颜色，也可以涂一下。但如果觉得这个大面积多的话，这地方加个图层门板，然后用画笔对这地方进行擦除掉一部分啊。
D X 切换到前面啊，对吧？不好的话这样擦除掉 ，OK。包括衣服上面我擦除掉一些，对吧 ？OK， 来看，可以这样去做，是不是方法很多种啊？然后再来看选择前面的啊，仿制图章，我直接用仿制图章啊，用小笔，但是不要太小。来看，可以直接这样去覆盖，对吧？这样去处理，看这样就出来了。然后也可以用图层门板擦除掉一些啊，点后面的，擦除掉一些，那么它就会融合掉一些。OK， 擦除掉一些，对吧？就不会那么重。修图、刻图，我们这几个工具掌握好之后，都可以进行举一反三。包括这块区域觉得效果不好的话，仿制图章 logo 被我们去除掉了，对吧 ？OK， 好了之后你可以保存一下，就这样去处理。好，这一讲给大家分享的是关于这个移动工具、内容识别移动工具啊，主要讲这个工具的一个使用方法。它一种方法是直接移动，然后还有一种方法叫扩展，主要是2个啊，大家可以去操作一下。我们这一讲就讲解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